前总统马英九办公室在九号是收到恐吓信件，寄件的地址疑似是在香港，内容上就写到误阻香港手足前往台湾，溺我者死，还夹带两张香港的名纸。而警方获报后立刻到场，也在信件上采集到两枚指纹，但经比对后还没有比对出对象，目前积极的侦办中。而整体事件呢，是发生在九号下午2点多，当时前总统马英九的办公室王信主任开邮箱的时候，是发现一封署名何欢喜团队寄来的国际信件，那封面是有贴着香港邮件，还有盖着香港的邮戳。当下王信主任打开后，发现信中是写着警告国民党要小心说话。那内湖分局的警方到场之后，是将信件立刻来密封，送往建制中心来进行比对。那目前警方也持续调阅监视器，发现这封信呢是在邮务人员在昨天早上10点投入邮箱的。那目前也加派警力在前总统马英九办公室周围巡逻，积极侦办中。